號牌2020萬，多謝2020萬第一次，2020萬第二次，2020萬係坐右手邊9號牌83號牌呢位朋友所出嘅，有邊位會出多過2020萬？自定登記號碼 D， 2020萬第。三次成交，83號牌呢位朋友買到嘅，多謝。一个字母 D 拍出2020萬天价，一个车牌就是一个豪宅的价钱。运输署星期日举行新春车牌拍卖，推出49个车牌进行竞标。今年龙年最受瞩目的车牌就是单一字母车牌 D。69号牌，几钱？80000蚊嘅，多谢。80000蚊，第500万，系500万，多谢你。他第一口叫价已经去到500万，之后镜头气氛非常激烈，转过头已经叫价去到1000万。108号牌1000万，系咪？系，多谢你1000万嘅。83号牌1020万，108号牌1040万，多谢。83号牌1220万，108号牌1240万，多谢。一男一女系咁举牌，短短几分钟，车牌 D 嘅叫价已经接近2000万。经过将近70口叫价，最后由83号牌以2020万成功夺得心头号。今次的成交价是历年嚟英文单字车牌第三高，排喺2600万的 W 车牌同埋2550万的 R 车牌后面。都开咗抽湿机，柜桶入面啲衫仲咁噏噏湿湿爆爆，仲发毛添。好在有吸湿大笨象4合1防虫吸湿包，方便摄喺窿窿罅罅，灵活吸湿，点吸都得，仲防虫添。将军澳海滨公园对开海面，喺星期日嘅凌晨大约4:30发生火烧连环船。消防在桥上面向陷入火海的游艇不断射水，灭火轮亦都奉召到场，火势在清晨大约6:00被救熄，蛙人亦都到场落海搜杀。这一艘被火势波及的10米中式游艇，船身烧到熏黑，严重焚毁，而最先起火的6米长游艇事后已经沉没。消防在事件中救出一只狗，没有人受伤，起火原因仍然在调查。再有天星小轮烟通喷出火花，在星期日中午的12:30，有多个读者都目击到一艘航行中的天星小轮烟通冒烟，并且是喷出火花。上层当时不见有乘客，而下层就见到有人在走动。另一条影片见到这一架小轮泊返去码头，但是烟通依然有火花喷出，有救援艇就在事故现场戒备。涉事的天星小轮停泊在湾仔码头接受警方和消防调查，可以见到消防员登上船顶检查烟通的位置。其实天星小轮的烟通喷火花事故已经是一星期里面的第二次，在2月18日的夜晚亦都发生同类事故。天星小轮当时回复，所有船只都会进行定期的维修和保养，亦都立即停止这一架船的服务。七人车撞到反晒车，杂物四散在路上，挡风玻璃亦都撞碎。星期日中午的12:00，警方接报一架七人车和泥头车在东区走廊往东行方向相撞，七人车的女司机受伤，被困车内，要由救援人员救出，送了去东区医院救治，警方正是调查事故的原因。白色货车打侧瞓在路边，整个车头撞到变晒形，挡风玻璃飞出路面，黑色私家车的损毁就更加严重，整部车反转了，车门弹开，玻璃窗碎裂。星期日下午4:00，一架货车和一架私家车在洪水桥洪福村对开相撞，地面留低几米长的刹车痕，两个司机、一个女乘客和一名男童受伤送院治理，警员到场调查意外原因。
呢班巴士迷神咁早就喺启德木安街车站排晒队，佢哋都系等紧呢一架巴士。香港第一架氢能巴士星期日朝早11点正式投入服务，由启德木安街出发，终点站系长沙湾海达公共交通运输交汇处。话明系首航，梗系要上车搭一程试下啦。你睇下佢哋几兴奋。话咁快就到终点站，原来呢一度都有一大班车迷等紧佢。巴士一埋站就吸引咗唔少市民围上去影相。搭完一程车，乘客对佢有啲咩评价呢？挺舒服。点解咧？因为呢架车咧好静啊，都有啲冇波箱啊嘛，个声。比较静啲嘅，相对好开心，好兴奋，兴奋咯。点解好讲多少少？因为呢啲车都好长嘅时间都冇见过呢啲车，而且香港得一架呢啲车，即系相对嚟讲系兴奋啲咯，兴奋啲。好兴奋啊，系咯。因为、今日、全香港第一架嘅氢能嘅双层巴士首航咯，咁都好兴奋啊，系咯。觉得、都定嘅，不过就。我覺得有陣味咯，好似可能我唔知係咪嗰個電池有啲味，定係新車嗰只味。呢個電池真係十分之昂貴，咁成呢部車800万嘅，就係全香港最貴嘅雙層巴士啦，所以都有慕名而來嘅。不過興奮還興奮，唔好學呢一班巴士迷追巴士追到去馬路中間，要注意安全啊！喺下晝1点几，一位12岁嘅男童懷疑喺路中心追影輕能巴士，被一架7人车撞到，佢膝頭哥受傷，由救護車送院治理。城巴就話今次係第一次有輕能巴士載客喺路面上面行。预计未来几个月都会将它调派去到不同路线测试。至于会不会加价，城巴就相信氢能巴士普及化之后成本会降低，暂时没有加价的计划，希望将来氢能巴士可以拓展去到港岛区。吉货 van 停在路边打死火灯，穿着灰色衫的男司机打开尾箱，点知不是落货而是落人。1、2、3、4、5，6个都仲未够，足足有成7个男人喺尾箱走落车，好似变紧魔术咁。落完人之后，个司机闩翻尾箱，再行翻上车。条片喺礼拜5下昼影，地点就喺牛池湾清水湾道近平石村路。有网民讲笑话，就好似当年欢乐满东华嘅筹款节目，塞越多人就可以筹得越多善款。亦都有人怀疑片入面的男人是地盘工人，在荒山野岭收工之后没车接驳，只可以坐白牌车，慨叹揾食艰难。不过亦都有网民指出这个是违法行为，呼吁警方执法。港澳办主任夏宝龙访港第四日，继续落区喝早茶。星期日朝早8点半，夏宝龙去到黄大仙一间酒楼，陪同嘅仲包括行政长官李家超、中联办主任郑雁雄等。民青局局长麦美娟就迎接夏宝龙落车。夏宝龙喺酒楼逗留大约1个钟头之后离开，佢又向在场人士挥手。离开酒楼之后，夏宝龙去到深水埗嘅社区客厅探访基层市民。当时有3个小朋友同埋6个家长正喺度制作草莓 pancake。啱先啊，夏主任嚟到咧，就入到厨房，见到小朋友咧喺度整 pancake， 我哋嘅大家都喺度整 pancake 啊嘛。咁咧，佢就首先就赞咗我哋啲小朋友啦，就系未来嘅好媳妇咁样嘅。除了厨房，夏宝龙参观了社区客厅的不同设施，包括阅读阁、学习室、客厅和洗衣缸衣房等。当时在阅读阁，7岁的梁国栋小朋友正在读一本世界的地理书，其中一页是关于中国地理。梁小朋友跟夏宝龙说好想去北京天安门看那里的雪景，夏宝龙就鼓励他。他跟我说、一定会去到这里的。这里北京天安门。
梁小朋友认为夏宝龙好友善，知道佢唔识得书里面有关东岳泰山嘅内容，夏宝龙就为佢阅读咗部分内容。之后夏主任问我呢啲字识唔识，我话唔识。喺深水埗社区客厅视察之后，夏宝龙中午由律政司司长林定国、副司长张国军陪同下，喺政总率先接见香港律师会会长陈泽铭、香港大律师工会主席杜鉴坤、副主席毛乐礼等人，会面历时大约两个钟头。我哋今日咧就讨论咗都唔少议题嘅，咁当然亦都包括五十三条立法嘅过程啦。咁我喺会上面咧就亦都有反映咗我哋香港律师会唔同会员嘅一啲意见。咁同夏主席有一个好好嘅互动交流。夏宝龙喺下昼亦都同大约25间嘅传媒机构代表会面，与会者包括香港零一首席媒体战略官冯德雄、明报总编辑刘仲阳等等。呢个校嘅投诉啊！近日网上流传一段影片，有巴士司机怀疑不满一班小学生上车之后，一直聚集喺车门处，情绪激动大闹学生。后面咁多人，你日日跑六四路做咩啊？呢个校嘅投诉一啦，全部都系学生嚟嘅咋，你想睇人哋点样啊？校规讲咗几廿次啦，咁样。我几廿次喺度讲啦。有人批评司机唔使咁怒气嘅，成车人条命喺佢手，小心啲。亦有人同情车长，有位都唔行入去，学生就大晒，其他人唔使上车。九巴就回应我哋，指事发喺22号下昼大概4点左右，涉事车长而家已经被暂停驾驶职务，目前九巴正调查事件，如果证实有不当行为，将会采取纪律处分。一个冇着任何制服的男人企喺一架停泊在双黄线的私家车侧边，左望望，右望望，手部有所动作，跟住就攞咗部机出嚟，列印相信是定额罚款通知书的纸张，摄咗喺车头。呢一条影片喺网上疯传，网民纷纷讨论，有人疑惑便衣警员可唔可以抄牌？据了解，事发在星期六的元朗安顺街，元朗警区人员在上址进行交通执法期间，一个军装警员以手机发出告票，然后就由另一个穿着便装、携有列印机的同袍将告票列印出来。是的，抄牌请你吃牛肉干并不是俗称咖啡仔的交通督导员专利。根据香港法例第237章，任何警务人员包括副警和交通督导员都可以对违反交通条例事项的车辆发出定额罚款通知书，而法例中就没有列明对人员的衣着限制。